Tender Shopchertung, Zichtinana, Dirschel Hummer Jerba Consulto, Tender Ton Bichuji Chermbipi, Sambrando Tamchidendros, Ariel Hayek, Donlodon, Generkade. Children Todan Mayakan Ton, Roakan Janam Chetamper, Tamch Descat, Dake Churtono, Jordan Lamaran Bochi, Dake Sure Pamir Danjuni, Quatin Chimburgoni, Gizonti, Scosson to Jim, Jubesal Solo. Kanımızdan doğrusu gara kırız, pamma kara cembani kırga, sozların onu tertonu jatsa so, kuaktirlama namla solvandi, zaman zibi jendun çoni tan, tujilor tomyam bim tamava, nakçudu tambara bir televizyon, korndi çukur tobil honçine ba. Timid good zir javla solvandi, Hipshakam Kindola, Gypsy Tir, Timid good zir yontel to Tirimzot, Wotoksal Honchinamki, Naljurupa, Jimdalabi javla solvandi, Haban Jictino, Sugar to Jim Trill. Joa Taran, Judbit, the Honcho, Jitsa the Tondon, Honchinanam Jurupa, Jimmy the Jelly, Nukaro Solva, and the Chester Jelly, Tibo, Jevala, Master Tribute, one shoe, Hawar, some Pomcho, Dungaleron to learn. Jimmy the Chuji, one boro solva, and Tomava give the Serene Bouton, Mantleman, Rugan, Samandon, the Daba. Save Lama, dear Sir Chuji, Stambini, Javla, solva, and some Sotil Corum and Jerum Bemala, comes on Churki, Tonamba, Honchinepa. Narden longe de Zobalim, Gillesel, Yerming, Borosolvan, de Tonjidrgombi, Shenle, Semla, Simni, the Ricton, Jinbi, Rangeleton, Rangargombi, Tutsedeni Patan, Hertul, Timium should be Vorion, Domizela, one Bereshan, Chivichan. Get to Tambi, Janson, Sons of the Part, Savlami, Javla, Solvan, Curson to Gishin, you love the soul. Tonji the Gombar to Bareshin, Gilo, Rixelnorki, Jankum, Salap, Chuzo, Domitum, Tanyo, Bata. Kanımızdan Türkiye'nin ororosi kim çıktan berngay civzonca arnyuk dişten rücel sırıkakta deni çoğumun sosoran kal çürtonu ba tartık doğurcin çansarın gomzadan dadı oğumun çücüğü Potana, Tilsum Sergi, Kanjing, O Nid, Ransom Churko, one some tons of the pa. Save Lama, Namla, Solva, and Shestarazonvi, Yelno Tabata, no Tarans and Bissim Nid Torvaye, Ward, Water Salaram, Kibar, Tilsum Dirshanam, G2G. Chinji Rangi the Tolvar Shenji Lo Namkatam Yambi, Simpson Tamchi Tonto, Yonta Brazobi Sergi, Skirji Yihi Ringata Damba, Chapter Dorjin Chenchambo, Compos, in Daniel Latobresha. Te Tobresha, which is the Zobachimbo, Honchenetic, Hundro. Tri Kanzon la mise il y a longtemps, Zendin dernier, Jilnim, Chabrachi, Bala, Trummer, Laton, Vartor, Jonton, Tamar, Jugdonton, Samuel Ballet, Titombo, Laton, Rumba, Tamche, Conte Sony, Tana, Jonton, Chabag, Camien,
这个上东下巴兰的做把钱不弄去年这个他们是能够稳住，聪明的拉马他们比较经济大湾人的基础的下湾的啦，他们是稳住，他们能够稳住，年龄呢，我是查了年龄破吃到，什么有把嘞，大体能够讲的你单参的，大体人给告诉呢。Samba Nilam Poi Chal Andrigo Rungusi Chal Nilam Poi Chadra Jambo Tandi Shabaka Captis 顶礼但根本上是祈祷，但根本上是赐予心相融之加持。尽虚空之际，一切有情即生即能获得实生无知之金刚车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龙清心地前行引导文。普贤上师言教与前行备忘录相结合而做宣讲，此又分为除首义、中任义、后戒义分三。首义之此地宣讲完毕，而现今所宣的是任义。所宣的任义乃是大圆满龙清心地共不共之前行，由无等上师无谬之口传而所作之笔录。此又分为三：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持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前两个课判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三，修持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这个当地别人普通的是把个这个普通的人的工作来面下弄那个。普通的考试是3年，这个大体人工作来面下弄个认真的，你那个普通的3年，这个认真的那个普通的啦，这个rapture está va gente tiempo这节奏弄个双句tiempo他们。这个咱们年纪破吧，这个他们把那些身份证破这个申报精神特技证件破人家要个对那个考试工的审的工的学参的人，他对那个考试申报精神特技证件破全部他的颜色。今天所宣的是往生法，而普贤上师言教当中的往生法已宣讲完毕。今天是在普贤上师言教之笔记为备忘录当中宣讲往生法，而备忘录当中的往生法又分为立根者间接引持法身的往生，中根者深渊双因报身的往生，下根者无量大悲化身的往生，平凡者具三相的往生，以大悲铁钩。超度亡灵的往生分为5类，而前3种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5大悲贴骨超度亡灵的往生。我这里大体人申报精神突击奖金破全部这里，这个申报精神突击奖金破呢，多半确定的刚日之构成，破完的比第奖。社会青年，然后马切比玩点破完的，看的，多把到马登样破药没把提把是，因那潘托那里说。今天所宣的是以大悲贴骨超度亡灵的往生，具有殊胜的证悟境界的信者。做超度的时间也是在亡者外期一段、内期为短之间。作为超度者，虽然不是开悟者，但具有一定的观想能力，对亡者也是有利的。我也得，但这些个说，我申报了破这个有那里，这个申报了。破但破但那潘托有路的，这个申报了破但那潘托没路的，这个申报了破的那点看个刚说这个。
감즈 고 다트체 간다나트라 송구 요크니 딘디 문데차소 저 나바차키 투지아 잔나 뜨거체가 랑진 탐치트 흐머고는즈 시가요는 말이 밤베 스트럭처 양쳤다 흐머고는 요는 말이 데 탐칠라 다 판바 판리 어떻다 삼나 단들다 고느리 희고느리스 那么此呢，这对五等呢都在对这个王者在念婆瓦法。那么对王者念诵婆瓦法，举意之力和对王者的念诵婆瓦法无法举意之力。那么对这王者念诵婆瓦法的呢，菩提伽罗应该是什么样的菩提伽罗？此等，那么就大众应该都铭记于心的。为什么呢？因为在座的大众都要死亡，包括汉僧在内的都要死亡的。如果以此方式让他种居意的话，那么此等都应该铭记于心的。哦，也对。对的，那这个说图拉维尔的，可能图拉维尔的，这个即使让人他这个心情把不做这个样子的了，只是判的这的大过我是。那么此等铭记于心以后，包括自他或者韩僧一类的，以利益他们，应该尽力去利益他们的。哦，也对。这个单单的他说看，全部精神突击加进破坏性突击的干的是呢，他这个你抽烟呢，对到了的，他喝是个那前天对了。他判得过呢，他破案的到等地过那里算的是。那么所谓的以大悲贴钩超度亡灵的往生呢，就是对亡者。那么居欲呢，让亡者居欲呢，就应该以此方式而去念诵往生法的。哦，也对。他的全部的了破案的过呢，破案的听个判的。rabd shona toban chokdan damba gonzig chigus ta tonlom ke stava stoyo pa ke gonzig tumz go son kartsan kamzo la mi jalon na tumjo son ka tumz go son ris 那么超度亡灵念诵往生法，那么念诵往生法上等的话，应该是具有殊胜真悟的，也就是说已经现前见到的，那在普贤上师言教当中也提到了，最上等的应该是以获得见到。哦，也对，这个多半说的，但那个古巴说的，多半说的嘛，但那个这个准确的意思，那这样，这个确实是呢，多半说的就刚说这个。全部对了，破坏是对不起这样子，因那这个农心啦，让我投票的人，农心啦让我投票的人，农心啦让我投son有那第达到个全部前的第一的这个达到个。코르와 리트 거나 디 얼남히트 요나 데니 산탑스 뜨거 징컴라 팔트 진단다 뜻다고 거는 니바디 요는지 똑반 척다 마든나 디 리트군 토면 건도 요나 아니 디니에 산탑스 징컴 다운 파트는 마리니 실 첸데라 포안 디바티나 똑반 척든지 건서 다 돈놈 거다와 또요나 노심라지 랑원 토요나 다 뜸스 있나 폰디쿠라마도 뜸스나 그 안기동 존 리스고
是书生正悟者，那么有什么必要？不是书生正悟者有什么过患呢？如果是书生正悟者，那么他对这个亡者超度念诵往生法之时，因为书生正悟之故呢，精心已经得到自在。那么亡者的身世不管在六道的何处，那么此时呢，已在此处以强制的去超度往生的这个刹土，那么人如是有这种能力的，而不是书生正悟者呢，就是无法把这个，比如说这个亡者的神识在六道的何处，强制性的就是超度的刹土，他是无法做到的。那么总之，最上等的对这个亡者念诵往生法的呢，应该是书生正悟，精心得到自在的，算是最上等的。我也对，他到这个五个时辰呢。你和上帝可能对碰到个那么的是都刚让他们这样嘛，这个那么几个是个人他们这个专业的大家们他们这样打的，但因为这些个人呢，他多半确定就那么这个刚说的呢，他是个前地的，那么去日出玩多，刚的。요지 장전나 되네 까지게 잔탑스 린탑제 다 팀다게 오는 때 파인세나 판톡도 요늘이네 그것도 라만지가리 본디고 라마 돈리스 比如说，在藏地有亡者之时，并非说是超度这个亡者念诵婆瓦法随意请一个上师，而这个上师引请的话都是殊胜的上师。为什么这样做呢？因为居住殊胜正悟的上师的话，那么不管这个神是在六道的何处，强制的当下就会超度到这个刹土，有如是的功德和必要的。哦，也对。他这当破完的比地讲。学户产呢，能户马车比瓦点破完点破完，点肯的，多巴当马登样破药我们把提把是人呐判读有所。做超度的时间也是在亡者外气一段、内气为段之间的。作为超度者，虽然不是开悟者，但有一定的对往生法观相能力的，对亡者也是有利的。哦呀，对的，他破案的比前地的啦，破案的比第南做的呢，破案的比第的他那个学户这个觉得当地看那个龙파란 펜 사랑의 파란 펜 사랑의 저든요 शेखुक सिंह तुझे तो नहीं होगा शेखुक सिंह तुझे तो छाद से तक नाहु सिंह तुझे तो तारता नंग सान ना ती जिज्जिक लॉस योकु याकना ती शेखुक तो छाद नंग तारों सानंग जिको लॉट जेव्हा माछक होंत दंडसीन तरीने माछप वर्तेला तेम फोवात दीपगुण रेसे 对亡者念诵破瓦法或者往生法的时间是在什么时间呢？应该是在外气一段，内气为段。所谓的外气，就是我们在口中呼吸的这个气，就称之为外气；内气呢，就在脉中运行的这个气，而外口中呼吸的气已断，而内脉中运行的气还没有断。那么此时就是念诵往生法的时间。哦，也对，这个还能吸收个社会的吃，这个农户的吃上的个这个看我个到老家去那的呢，这个你进来多进来的呢，这个看那这个出口人就进来的，他们人都一样人就进，他们这样看，他其他说的了。农户的钱呢，当他们这里所有的物质是外气断而内气断，那么这个时间就是说，这个内气断的时候，颜色、肤色，这个眼的颜色就会变的，那么眼睛就会往上翻的，那么眼和鼻呢、口呢就会
开始变形的，也就会失去这个光泽和颜色的。那么此时就应该说是内气已断了。哦呀，对。第十五的吃的呢，我马吃多的买了个我的啦，他第高是的普通的的比第一的是。外气已断，内气未断，就是说这个色还没有变色。那么此时呢，那么就是念诵往生法的最佳时间。哦呀，对。第高是普通的点呐，这个普通点看的。多半秋冬等吧，买那这个潘多有那里，我这些什么东西破了啦，用用呢，这个用呢，大的同样呢，但对面是个这个人啦，破完的那，第高是破完的那潘多有那里是。那么此时，那么念诵往生法虽然不是开悟者，但是定会有益的，也就是往昔对这个三项往生法修炼过，而且出现过现象的，那么此对亡者念诵往生法也是具益的。哦呀，对么的嘞，这个吃的是呢，但是修悟的吃能悟的，马吃个我的了破啊，但呢。这个第刚说的，他这个或者呢，咱领导单位呢，有那意思，同到那意思。第咱个领导单位呢，同到有比较是，第刚说人是这个呢，研究嘛就这个咱同的现呢，第我带的人呢说呢，这个咱领导呢，同的讲呢，这个。刚就呢，就怎么样的？亚人就可能，马人就可能就怎么样的呀？这个大个学会吃的，能够吃比较是这个日子刚就可能，他第两个领导单位的呢，同到这个对了，普通单呢，这个亚人，人他们啦这个普通是。这到个培养这个那的，古巴都是有那的说法可是。为什么能具益呢？因为外气已断，内气还未断之时，那么此时这个亡者呢，如同这个到了这个三叉路般的三叉路口般的上下，那么此时有人引导的话，那么自然就能往生。通过引导，那么就能往生。也就是说，此时的这个亡者，不管这个亡者是好坏的，那么已经到了三叉路，此时引导的话，自然就能引导他往生能差脱的，有如是的必要。哦呀，对。这个第出的家产第个，这个的男子个或者呢，很多家产的还是上产的，但是这个出来用这就的，男东西就是干么样的事。一旦过了这个时间，也就是三岔路已经越过以后再引导，自然是很难做到的。哦呀，对。对面在这儿，我这个这个上帝他说，你叫我们等个，让这个领导团队给你的，这啥子马龙呗？领导是团这个让这些诺尔的给你，这这个开始过啥子个马龙个？然后是玩的上帝的，这样团那马多这个是，这个开始过什么呢？过啥子个？过什么吃个？我嘛听在这些。比如说，我们去汉地的高速公路之上，如果三岔路，那么到三岔路没有问清楚，一旦越过的话，那么你想返回都无权利的，到很远的地方才能返回的，如此比喻般的。那个干嘛来着？那呢这个称得上一样的，他是第。两个人都是个男子孩子，那上的是里边接家那上的这些，听们干么样的这些。那么噶玛那这有一次去汉地的高速公路之上，也是越过这个三岔口，三岔越过以后就是行驶了这个800多公里。真的呀人的呢，
你马是个团的，干嘛来着？你马什么？人家人个经过的。本来成都到雅金是1天就可以到的，而噶玛拉扎就耽过了3天或者4天的时间。对，我这个看到现在可听讲了那个安个家的，你和他日子你玩到这个子的家的。你和他日子你玩到到就到底你和他玩，你的家的日子他玩这个子，这个那的去做这个那个上的，那的去做人家玩的上的是里接家了是接家是上是，这个实际的他说肉下岗了第二是里lever。那么我们摆摊当中就谈到了，他每天的这个高速公路上行驶的马力最低的话就是120，那么高的时候就是140。那么早晨从6点钟，晚上是到下午的这个5点钟，那么之间就在行驶当中，最后就一看的时候，离这个鸡足山只有80米了，行驶了800多公里。听知道。我听到的，也是用过些，哪能也干了这个，我也是用过些，去做这个等上你用过些，我也是的。但那么去做，人家把那这感觉，你这感觉可以的，这感觉可以的，现在团队有的是，开不是家的，现在团队这的，dintanah sana tan tatim sen jo tan taron chadre ko masan joglam sajiz masan mek joglam sajiz masan mek chende go tarsin da thon chiko ne are go ammi sanima tanan yo taron joglam tang yo sa yo da ar sa tanan chitser tukwa tang yo di tor go taro chitser ngare ko nge tukan jako dire arlam norda minna chiga tri jukumandugze oyase ta kyan tombo tagarigi teng ta kesi tregoze texiti tazo masa tarsin don josa kenre tarsin do masa mihise masa tarsin do masa mihise mene tarsin do hise no chiga megse chitta chanda ngumangon kornjo nerese。那么去年也是去年的这个夏季就是打电话来说明天6点钟就会出发的。那么那一天下午我就是5点钟传窍诀，就是传法知识，就打了个电话到了什么地方，他说这个高速公路没有进的，不知道到了什么地方，我就问是不是到康定了？哎，也许会走错了，走错方向了，问问。我看见这个高楼大厦，问就问康定的那些人根本不知道什么是康定，根本不知道。听着个，这啥具体的他说那么子的啥，第二，肉下岗是来家去有这些地方些，等于是第二是来肉下岗就个就是他，家那是就个，因为他你他说他也不用那个是，他也不用他说啥户就是这个的，而这个卡克上的是人，啥卡克上。사라거를 라탄가 사라 냥랑 사라버든 당연히 돼 있단데서 那么当第2天就是一问知识，就是已经到了鸡足山的，那么只有80公里了。那么当时我就问，应该去朝拜一下鸡足山，哎，算了吧，已经耽过很长时间，最后就绕道以后从理塘到兴隆这样绕道才回来。听着的。那啷个现在上的等，这啥子马兰菜的给你的，干么听的嘞？会等到这个小户吃的，老户是吃马吃公安的，破案的看着马兰菜的给你的，提的的，这个天公可天就个是。那么如此般的，在三岔路过，三岔路没有问到的话，就如实的劳累的；如此比喻般的，外气断而内气还没有断，如果没有就是所念诵往生法的话，自然都在六道当中就会漂泊了。我也得，会等着这个人呢的他说这个
키라진데 뭉키니진데 지과진데 생활진데 그 language ton tsaazlanti senna ke lamz ton hinre jigdig senna ke lolong ton hinre lonyong ton hinre sazgin lamz ton hinre jigdig sion marite ten jasarti te lam ton se jute kamures 在这个三岔路口之时，不管你是智者，或者不是智者，或者是怎么样的人，或者是乞丐，只要有人就问，那么问的话，那么自然都会引导你的，不管是老年人，任何人都会引导你，就说指你一条道。如果此时已过的话，那么自然就很难引导了。对，会对现在的人呢，你讲是폰디 kublamari tonji lonnada malonna chi tati sambab zong yonnata daga chi polon la jong angon son yon zri ten dadate mbot chiron dada polon rendon jite daga haliba karchin ris 那么此时呢，念诵往生法能引起上师也罢，无法引起也罢，那么此时具足善心的对这个三项往生法所缘修持过的，那么此时去让他们去念诵这个往生法是非常关要的。也得是，这个今儿这个人打算打这个为了的家里刚的说呢，对面的人亲的去看嘛的有呢，这个这个三百number 到吧，攀升个三百，年纪个三百，上去三个这个人的这个过年这个我们话你这些什么东西，我们话是带的破坏的当然。潘马头那诺基那马里斯。那么在座的大众，那么你们也是一样，不管去汉地或者是藏地，有王者的话，以尼他之心、善心、以悲心和菩提心摄受去念诵这个往生，就是三项往生法，是会具益的，不会有害的。对，对不对？当然说，你去的这个破案的这个。对不对？路途的那没有没个的呢，他这个的路途足够先嘛的呢，人来判断过这个这么的这个波浪人的呢，一样的意思。那么往昔的话，汉地没有这样做法规，并非是说在汉地形成一个这样的法规的，但是说有王子的话，你们这样去念诵往生法，定会能利益他们的。哦，也对。po ndibi mubati basigin pantos tondom shansim ta mardan yo kunzub shanchip chi sem yonna pantok gat mato cha sem giwala niba mi somba jenno so teres 尽管不具备生意菩提心，但具备实数菩提心，对亡者也有利益的。即便没有利益，以一颗善良的心超度也没有过失的。也听着过那些人啦，年纪大，这个三百三百个人啦，攀比些的破案动过那些人啦，攀比那什么number 大把个过呢，人啦攀比些的破案的当那这个攀马头那攀头那里当那攀马头那什么给完了。以对他众以悲心和利他之心，以清净心去念诵往生法，也应该去念诵的。如果念诵无法具益的话，那么就是说没有过失，因为善良的心是没有过失的。我也对，这个他先把他年纪上这个三个判这个是用的这个破浪的对不对？那么多这个。人啦，破浪是单呐，你拿这个办比较是人的三等的单呐，人个你把东的你的破浪东呐的，人啦破浪是单呐，他拿拉嘛是人的，碰到过拉嘛是人的三等的，第二个讲呢的，趁年这个头过啥，这个就拿接的这个。차도다 인간심 그 원그 때다가 삼백강호 요나 뭐마데 잔라 판나 토는 말했다나 그 니반 존들이지
那么念诵这个往生法，必须是以慈悲的菩提心所摄受而去念诵往生法。那么这样的话具义的，不然的话，你光是为了这个别人会不会供养，为了你养，或者是自己能不能成为一个上师，或者说名誉或者权位、傲慢和嫉妒心，这样去念诵往生法，自然是有过失，也无法具义的。哦呀，对。디나 쳇트 추르키 람치 척초인데 춘이 떡비 와르도 람치 토그린 지와 추르키 람치 포와 떡나 니 옛날에스 所以，实有法身的道用是智断，法心清净中阴的道用是顿超，法身道用是往生法和清净观。哦呀，对，지와 추르키 람치 척초 어떤 춘이 떡비 와르도 람치 토그르니까 단디 따따그 아랍치 그다와 진드지 포와 그지와 투스키 람치 승두지도 포한데 따승거는 타마니지 투스키 참미니 지금 포와 테크니까 터타와터 와르도스 투스키 딱 담바세 군우리 따터리스 实有法身的道用是智断，法心清净中阴的道用是顿超。那么此时立根者渐进引着法身的往生，法身道用的往生和清净观，就是说无量大悲化身之中阴解脱之法。哦呀，对，当破的了，像我当来了比较话，你要像的打通就玩的像，今年我们就把做成些。جغريري جنت فوي غندون مافتنيا مبات سدي چميت شاغوس 这样的往生法就包括修炼和运用两种。那么修炼时呢，在没有出现业相之前，一直要修炼的。从此以后就不能搁置下来，每天在黄昏座的结尾念诵往生颂，即使没有念诵，也不要间断，观修一遍。哦，也对。的破案的大用东部用可能是，这些什么东西破案的用，这个用地的stark的马桶就玩的，天破案的用可能是。首先，这个往生法就要修炼，就是三项往生法要修炼。那么修炼呢，就修炼到没有出现业相之前，都要一直修炼。哦，也对的，这些什么东西破案的。用一个什的什么东西破案，这个我们认得，当考试，comme ça la mise jalon nena，等于jiba，考试谁有的，得到我们发展出的个人，但是你 comme ça la mise jalon nena jiba谁用这个，甚至nena jiba 的谁用的嘛意思。那么修炼呢，就是三项往生法的修炼的方式呢，就在普贤上师研究院当中有所缘三项的修炼的方式，那么有详细讲解。而在普贤上师研教当中详细做了讲解的呢，在备忘录当中就没有做详细的讲解的。哦呀，对，这个，对，他们都那用过那意思，用过那意思。jonti tak maton je warte jon konre son je marto jon lu jon ton dana lam dun yen samji son je mek tana te konzon la mi jalon na tan yon ris 总之要修炼的，那么修炼呢，就是修炼到没有出现业相之前，就要一直要修炼。而修炼的方式方法，那么此处就没有提到，在普贤上师言教当中有详细记载。哦呀，对，考试公个等着送我要个di mundu komzon la mijalon nena taga tartak rang tsawma lamjin dishi taga tartak rnam hila rumbun dishi taga nam hilam rumbu kan dishi taga jengkam diwachan rusaka gninge dishi terta zona te dishi samdan jempoa umuram tandu goson je terta res 普贤上师演教当中就提到了中脉为道响，形式明殿为女科响，
极乐清净刹土为取诸相，如是就称之为三相，一知三相所缘而去修持的。哦，也对，这个这个的就叫做前边的要的破啊个木人的啦，红色个破啊个木人的呢，年底个破啊个木人的呢，考上前边就叫有的乌谈呢，这些前边的是高是高。那么此往生所缘观想的这个次第呢，龙萨和龙清的所缘观想的次第是有区别的。那么此等区别，大众都要认识的。哦，也对，这会呢，都说他人格力的，他们个力的到买不儿，这个多吉南吉嘛，更多马布，这个热气热你，这个热当这个热难难有呢，这个这个更多马布。接着啦，日比见这个这样的日比见就这样吧，这导致让里头的里面听着那破啊，告诉这公公说就得了些。如讲解到自身并非是现今的这样一种庸俗之身，而是金刚瑜伽母。瑜伽母呢，身红色，一面耳臂，那么手中就持有这个手箍和弯刀，而赤裸的身体就是佩戴着骨饰，身是红色的，而灵体的这个观想的方式应该是这样的。哦也，对了，这个第一，第二年也是这个玩的啦，这个那个牛马打的那空洞针，这个啥我妈的是这个江东开了玩，是个把这导致公公的意思。那么接着呢，在它的中间，就是从极下到这个梵丁柱，有如同竹尖般的直的，里面是空性的。那么有个这样的中脉，如是去观想的。哦呀，这个第您看看，他个啥我嘛的呢？的呢，这个对啦，或者呢，你嘛个空轻松大的，的呢了的啥我嘛的这样，第我嘛这个但这个记得呢，这个没到半嘛，第三的呢，这个龙个体力，这个讲价值定是公共上的意思。身体中间的这个脉，中脉的终端呢，就是有竹节。那么竹节之上有莲花，莲花之上有淡绿色的风团明点，如是去观想的。哦呀，到底这个个把它这些要不什么的，第一单的呢，龙个体力讲价。个晚吃饭那把真是公说是个，但是没到半马的买个，讲价个那把它第这个单这个叫呢，第单的呢，龙个体力这个讲价个那把它，真是公说可是。中脉的中间就是心间有个竹节，那么竹节之上呢就没有莲花的，是淡绿色的风团明点，就是它是波动起伏的，不停地在波动或起伏的，如是去观想的。哦呀，对。第三的呢，人个心number 七八个我一个10马步，擦这个单七八这个，这个打这个龙个就把打的打上来了又把这个的公的公家打年听着那听着热死。
在此之上呢，就是观想自己的心识的本体，就是红色的狮子，具有这个涅盘点和消阿的。那么有如风卷旗帆般的真正的斗动，如是而去观想的。哦呀，对，这个人个修这个吃根个当个南看了，马上全部解决特别，人不去吃，但的这个拿出把马到大约单啦，这个我第什么三级他们去就等你，或者在那么引巴啦，那么呢三级我们不后面。得到更多马步，他自己吃这个吃西餐，得到是啦，这个也是上去想法，这个打算个这个现在这个，我用的上去想法太清楚，得到là sur dialwati dans tiba tam tidio to samasta wazi da korda de jugyo samba o ta timzon na te gumgon reson 接着呢，在自己的梵丁1肘高的虚空中有8大孔雀莲式的珍宝座，上面有各种莲花日月的3层坐垫之上，那么端坐的本体是30主佛总集的自心无等大悲宝藏居的根本上师，心香为无主无量光佛，身是红色的，一面2臂的，那么居住殊胜化身的这种梵经型的这个装束的。右边是大悲观世音，左边是大势至菩萨，西方三圣有诸佛菩萨围绕。那么此等作为这个迎接，如是而去所缘去观想的。哦呀，得是，或者你听在那得到有的，从现在呢，人格力的推进现在是实际话是对共进他得是。第现在是实际话，这个第二呢，也是实质个话都照顾嘛，是个老农嘛吧，玩我啊，怎么做呢？的gum，这个人家个他的啦，没多办嘛，那么接假如那么接把这个第为sem这个单的呢，人个number hiba，下马是的更阿达了，这个我是nam啦，知道吧？吃啦，得到这个呢，这个下马是的更阿达了，得到这个 number 的gum，过去呢的听着 win。以上属于是灵梯的这个观相的方式，接着是龙刹的。龙刹呢，就是自身就观想为的大悲观世音四臂观音。那么四臂观音的从极下至梵顶就有中脉，外白内红，中间是蓝色的，那么就是中脉。中脉的中间心间有这个8瓣白色的这个莲花，莲花的花蕊中间就有自己的形式的本体，就是玛莎鸟蛋，百亮润，有这样一种发出光芒的，应该是如是而去观想的。我也得，这么着，我说的，那个sem number hiba，的马斯就讲啊，他不是，你听着那个sem number hiba的 sheik number， sheik我们不查出他几把他们 number。这倒是我们这大家差不多要跟你，这个你这个破案的东比高是，没法的这倒大个人说，红色的破案东比高是，没法的那对不真的。而龙沙的自己形式的本体就是玛莎鸟蛋，而灵梯的呢就是红色的狮子，有这个涅槃点的红色的狮子。那么就是说，灵梯的所缘观想的方式应该是这样的，而龙沙的所缘的观想也应该这样去观想的。哦呀，对。这到我们话的等你用的破案的用一个是到。用的到马桶就玩的用的，他第一到的，
대 응고 나왔다 청 치실 바바다 청청하다 고야를 종용 진다다 고란장마 수지다 고라 잔차 지지 뜸다고나다 포아존 그 스탁팀 요늘이니 그如此所愿，而就是反反复复去练修，而观相去练修的。那么练修以后呢？修炼以后呢，会在为出现现象之前就要练修的。出现的现象呢，会头痛、头会中包，或者头会痒，或者头会流脓血，会头可以插吉祥草。为出现此等现象之前，就必须一直要修炼的。哦呀，这是，他这他嘛通过玩的用。你嘛，他还能等就是他们那个说大团结的他们在演的人，这个这咱们嘛多也让我这个用过的嘛的是。总之就是要修炼，修炼就是7天。那么7天没有出现现象，再加7天，14天应该能出现现象的。那么应该是这样的。哦呀，对，这个你你听到这边。die jaren die namki shayy marbu die jaren ya parda de nante shnga jodda de tege jamtong kan shara wo me ke tukarte poikas tege hi ka zijinda timda goa tokson uyak timda resi而您提的呢，就是说自己的身世的这个本体师字，那么就念诵这个念诵无边，就慢慢的上升。那么念诵无边上升到梵顶之时，最后融入弥陀心间之时，就要念诵后嘎，就会融入，这样去观想的。哦呀，对，这个从现在呢，这个。是要让人去把这个对学生呢，团体个对外经，我后面个对个的他们这个拍，甚至就对不对，我这他这也是。而龙山呢，就是念诵之时，那么这个明点就会上升到梵君住，拍的时候就会融入这个弥陀的心间，应该是这样的。哦呀，他这从事的年纪呢，就讲他们人家就讲的有啥子对不对，人啥个的。这个这里他们都那当马通过玩的用的当通才第一个这个第当个接人做年的嘛的，但你们用的接人做年的嘛的呢，这个说通的就日真的破用安都拿去，破用安都马都那样，我们把才的。如此般的龙沙和龙清的区别就是这样的，稍许区别就是这样的。总之就是修炼，就修炼，一直到这个就是为出现现象之间就要修炼。那么修炼出现以后就不应该就放下，完全放下的，在每天的黄昏座的结尾，念诵就是念诵往生诵也可以，即使没有念诵，也不要间断的观修一遍。我也对的。좀 된데 디비전 서바잡 좀 바용 딱브라 죽비산지 곤보 오고 호드미 발라 창설 ndreko dr khand number takba gonbo wod hodmi balab chamsalon choda kyabsin chewo emma hogni ran tonji omna yeta jinjakan chubilo kyabkan disay laman ko thamar main tomil qarsan jinam tingor yimuk don yorsulande lampo anjor chinji oni ogum dobr chinji lo bien churki jalsa zambre kho tatim dai de nyenri vision the poati ngando tonna tim dai de maton nagmu ba chadi chagmit timze mukhari chadi de tan di gon ka to tan jidi te uri ne jukte la revision de gon ris 典礼供养皈依师尊，善施处有怀圆满正灯举，构圣净护主不动无量光佛，夜马惑自先本意明眼差，百般心性彩虹中，皈依中基根本师，身香情次非庸俗无量光佛本体住，蒙离景心行祈祷，加舍
现前往生道，加持去入弥念刹，远或法身之王位和嘎就这样念诵，念诵就是念诵这样念诵，不念诵的话都要这样去所缘去观修一遍。我也得做等日日来的，第打通的跟那听着我们发的那这个才真多那说那的。那么出现现象以后，就是在每一天的这个黄昏的结束黄昏做结束之时，以此所愿而去念修一遍的。我也得的，这个修个上级我后面扩大几把他们知道我的是的。让了他们，让呢，在后面的接待什么的，这个才让到才面，才个就是动过的意思。如是所愿观想以后，结束以后，就是梵定的无量光佛及一切眷属花光融入自身。那么自身呢，当下就变成这个长寿佛。长寿佛以后，就开始念诵长寿偈，或者是长寿心咒，尽力去念诵，如是去做的。我也得到的感觉呢，人个起来玩起蛮容易过吧，有那意思。这样去做的话，对自己的寿就是无有障碍，有如是的必要的。我也得连来下雨第一次打上的天的多那打马桶个玩的上过那的，但你听到那听到颜色得，这个连来下雨下完去那几天呢。吃开了，让你特别现在破坏那算，连来下完生都觉得他让吃干是那，第干是这个老人难比觉得了呢，连来下完，现在的什么？以上就是属于是修炼，修炼就是在未出现现象之前，灵体的修炼的方式应该是如是的。接着是运用，当患上绝症、临命终时，自己要往生到清净刹土。运用就是说，此运用呢，就是在临终之时自己去实践，就称作运用的。我也得，连来下完吃开那几天呢，吃开了让你特别现在破坏，也能说得的，破坏别，但的他们กับ那一个世界，第公希巴一起来他们，切比的一起永远来他们，托比的永远更是来他们，你头的更是我是来他们吧，因呢有些的反正都是。托面呢，是被丢巴了，或者说些呢，丢巴了，从这些的，前边拉马当切着当，搞完了，或把下，给咱上去全部我先，今晚呢切他们切的，特别全部去的，给有些人家玩的，莫能的，切开玩多了，门就把它画的给的。当今次这么不是西巴代理门家的，个代理当初就没里头，三等就拉满着，咱们当把头呢，破于忙当别，特别现那么烂，主要当把有别，俺这个念的什么话题过那意思。以末次第阶段显现光明之时，无根时融入一世的真相时呢，这一世就会融入染无一的；得相之时呢，这染无一就会融入阿赖耶的；尽得相之时呢，就是阿赖耶就会融入光明的。人在弥留之际，无必要放弃自具的，忏悔从无始以来所积累下的罪业，做到清净。对罪业呢，就要升起轻微想。对善法呢而升起广大想，尤其是与上师金刚道友发生矛盾呢，一定要这个忏悔，回向善根呢就回向大菩提的，发愿生生世世遇到大乘佛法和善知识的。人在临终时，对痛苦的中因要无所畏惧，要勇敢的去面对的。心想，我在这以前曾无数次的历经生死，这一回完全不同。我如今得到了暇满人生，信誉具象上师，得受生生的教授，拥有往生的窍诀，所以我具备前往往生
差妥的教研，现在改制的高兴，鼓足勇气。我呀，他这里，但是那个，七月那几天呢，吃开了，人给让你特别想的破啊，对了，练了一下吧，现在这上个的，这个，当七八个那几，七八个那，甚至就得干的是呢。但请你把这个那的了，只有那些，或者呢，考试讲的，第一请那个贴的个呢，第一请那的了，人个满大人做个，都，这个人什么了，大过分，这个都人什么了，的当我们人什么个些的都嘛，就这样子那，他第二请那个贴的人呢，这个。第当个的吃卡，人个人你特别想的破啊，的啦，练来不完是那意思。当患上绝症，临命终时，自己要往生到清净刹土，如实去做，就称之为运用的。当患上绝症，这个绝症就是必死的。之前不是讲解过呢？当患上病啊，就是以这个医治或者是做佛事，就是毒死3次，如此都无法。就是毒死的话，那么自然就是必死无疑的。那么此时临命终时呢，自己就运用往生法而往生清净刹土，就成为运用了。哦，也得是。第他们他甲上呢，那有我是觉得公益去把一来他们，七比的一些牛人来他们，托比的更是牛人更是来他，你托的。刚是我是来他们吧，是的，当地中日个他们们啥子没有弄中日他们要看，的他们但是其实大人他们中觉得很一般这样个，他们他们在这呢，这到跟中日他们说，这个那我们去同什么个呢？他们得到我是的他们的说一个是。以末次第阶段就是显现光明之时呢，无根时融入一时的；增香之时呢，一时融入然无一的；得香之时呢，然无一就会融入阿赖耶识的；尽得香之时呢，阿赖耶就会融入光明的。以末次第，那么出现这个无大的以末次第，那么你会必死的；无大的以末次第，或者是明真德的这个。以末次第显现之时，你会必死的，必死，那么此时就要做好这个死亡的准备了。哦，也对，或者那说那里中日他们嘛，或者那的利亚啦，我们就真正的利东呢的朋友真正的跟农啊开始用的，但是吃那个大。他们得，这个看根那根就今天的，他们在这个当中吃点食，这个看吃那吃这根就今天的吃点食，这个刚话的老话个做的也就今天的，你觉得这个是中日他们是那里，这个那个龙看那个中日些几多呢？几趟就你觉得这。但吃点食的呢，这到个吃点的上一开始这人个当地让你人个特别想的破有他，他的练了热个那些什么。比如说，当这个就是自己的身体很重掉入这个坑中般的，也是一种死相的。同样的，这个口干和鼻干也是一种死相的，或者说口水、流口水和流鼻涕，那么也是一种死相的。或者是手和脚就是冷，那么就是也是一种死相的。或者口中的呼吸会越来越短，那么这也是一种死相。那么此等死相出现之时，就要迎接死亡的。我也得，第。能吃托什么的，但能话是古努的对不对？或者能话他们吃了卡路跟能话开始，能话他们吃了马路跟能话开始，能话他们吃了那户跟能话开始，
단도 탐치다오는 그 능그 탐름 시대에 때다 노아 카르지오느리네 디 다소들라 따라온 치와 니버든 치와 임버드 히데든 치치 데 잡지 고느리시 那么，同样的内质一末次第就是显现会白光，显现会红光，会显现会这个黑光。那么此就称之为内质一末次第。此等出现之时，这必定会死亡的。那么就要做好，提前做好，就是说死亡的准备的。哦，也对。他的这个잡지这个过日子呢，那了人个有心了，双刀些过日子对。这个。 人个同门呢是比对吧啦，和尚些个呢，对吧啦，从云的些个呢也是。那么如何去做准备呢？准备此处就提到了，无必要放弃资据的。那么忏悔呢，无始以来的罪孽所积累的罪孽要做忏悔的。那么对于罪孽呢，就要升起这个轻微想，如是去做准备的。哦，也对。 챕터 라마담 치토 랑가르와 코리온 탐칠라랑 그 샤화 시고네리스 尤其是与上师和金刚道友发生矛盾的，一定要做忏悔的。अर्गिसा शौच छिम्बुरु रुआतो मोलम सिगोनेरिस 善根就回向大菩提而回向和发愿。 哦呀，基万你切入탐칠때特巴침부 그 추다 기위 휘는 안잘와 모लम 디고네리스 就要发愿生生世世能遇到大乘佛法与善知识。 哦呀，这个치카 그 와르도 카르발라 지스터 마치야 문직바 화다 기데这个리다 당은 진치 때문에 시바 다리 대담 만자니 다리는 지스터 지지가 메니 단저 김밀리톰 산단 집라만제 잠무고 돈바톰님 포이망다 담바임베나 더비셴남 란도요 담바요페 나리 가 냠다 심라 지스터 마치데 화치 고네리스 人在临终之时，对痛苦的中因要无所畏惧，要面对起，要勇敢的去面对的。那么怎么去面对呢？心里想，我在这以前的话，曾无数次的历经生死的，而这一回就没有任何畏惧呢？为什么呢？如今我已得到了暇满人生，心欲具象上师，得受了深深的教研，拥有往生的窍诀，所以具有往生清净插土的教研。现在该值得高兴，鼓足勇气去往生的。 哦，也对，但这这个说就这个突然人口高呢，所以这个假使有些来方头些的当，这个突然来实话些的当，这个给我相信说的我的当，这个人个三百三部些的当，这个。 치와라 그 문직바르 화지지 뜻자도 뭐마 다트 얼고느리네 때 타히 캬버잔데 옛날이지 那么此等大众应该铭记于心的，务必要放弃资据，忏悔罪业。那么善根呢，就回向菩提，居住善心。那么对这个临终会中因就无所畏惧，而勇敢去面对。那么此等是殊胜的方便法，都应该铭记于心的。哦呀。 等我们过那些可是，人个你这个说那个有些谈起到那他没个钱的他你就这人就那做人就那样，他你个里头的他你就这人你就做人就那人，这刚是人个有些谈起到那上头些得个那，这个他没些这个。 죽도 적은jo원들이네 맞지 시킨 죽도 적을 값을 맞지 시켜는데 서비 드바탐 찔라다 런거 셔장에 되는 죽dom도 셔과이 거는 런거 맞지 시키다 단죽 적은jo원들이네 된 죽들이 값을 런거 맞지 시키들라 게와 적지 점이지 게자 요발라는 탐치도는데 심층 돈라 누아시지도 갈치네 这个他里头地当没事是个做人送的人，没事是个做人送这个没事地当个那的，今晚的吃了他们吃到那的
去到拉玛给给人家那个莫能答，这个他没这些的做就那人呢，没这些的做上的跟他当啊，可看这个就把这个sem do一碰古巴yon嘛人呢，但但就没理他们上的就拉玛。怎么当我做的第二件呢？就你把钱演什么的，这搞到主要觉得特别是像个第二件的，一来正过的日子。真应该这样去做的，因为一生当中你所积累的资具呢，那么一生就已经结束了，也结束了，这人生就要结束了，因此就应该放弃一切资具的。同样的，你一生这个人生就是此生呢就已经要结束了，此时呢所有的罪障总结以后就应该忏悔的。同样，此人生就要结束了，结束之时，你不管是有漏无漏的善根就应该回向菩提的。同样的是，你此人生就要结束，结束之时就应该发愿生生世世遇到这个大乘法或者善知识。那么同样，这是你这人生就要结束，结束之时就不应该忧伤和难过和恐惧，应该就是生起勇气而面对。我今生得到暇满人生，至于具象上师，得受生生教养，拥有往生的教具，应该具备往生清净刹土的这个拥有这个往生清净刹土的教育，应该就是值得高兴而居住勇气去往生的，应该这样去做的。哦，也对，这个的，这倒是，过年那么多，看是有些来帮他没事，这个来说话没事，给完我没事，这个那么他几万钱他们吃的，你讲那个么了嘛？问题，这个这个是特别像我们原来说的。应该这样去做，而不应该就在临终之时，就是说，那么资具也不舍弃，罪障也不忏悔，善根也不回向，也生生世世与佛法和善知识也不发愿。那么同样的，那么在临终之时，就在意念刹土或者欢喜心也不居住，不应该这样去做的。我也得到了，会拿得到这个。तेरे निमाक्षिक जुगत तोरगों चंजो नरे ना निमाक्षिक जुगत तोरगों चंजो नरे तन राज हुएना तेरे निमाक्षिक जुगत तेरे तोरगों चर सोना तेरे निमाक्षिक रंग शख्सला शख्वा तोरगों ये कनरे तेरे निमाक्षिक गेचा तमचित तोरगों ngो कनरे तेरे निमाक्षिक गेचा तमचित give sawa tege jisr teb lamar give khenit ta chiwani tserb tamchit mandran molam te torgon dib gonri hui teb jenadazk tere nimak sik jigde torgon ter sona ngwa molam tan shakwa torgon tere nimak sik chat sama da shakwa ten yid ngwa molam yigon molam dib gon ta teb jenadazk me listin ta tan chaka tan jig zogndonren tikavsate yosella fon chantre jetanar give dukala shakwa chon dom dukala shakba yibi kapta gesa chon dom gesa metse gesa ta ta sorgo ran sonre ne testa gonres 如此般的，比如说我们一天的时间晚上就会结束的。那么晚上结束之时，比如说一天所罪的造作的罪业应该做忏悔的，在晚上。同样一天当中所积累的善根，应该就是要回向菩提的，总计回向菩提的。一次善根呢，就应该发愿生生世世不与这个是与这个佛法和善知识。如此般的，同样的，我们的人生尽知识应该放弃资具，忏悔罪业。善根回向菩提，发愿生生世世遇见佛法和善知识，在此时也应该如实去做的。我也这说真那把他们是个当你先来抓不有个人去把人他的这个告诉的是咱们这个抓不有个人们抓不没那这个生意去啊告诉这个那老话干这么个那这个吃心的什么个那这个。那么此等呢，现今就应该有所准备的。作为一个修行者，在死亡之时提前就做好准备。我在临终之时，我需要这么做的，而没有做好准备，在临终之时不知道怎么去做的，而不应该这样的。我也得是，兄弟，听什么些呢？
第着当第着当十住地了用过的意思。在修炼时分为如坐或坐间，在傍晚和下午是修的。哦也，着当十住地了用过。我着做呢多进城个公朋日头和我这边参事，点破啊用过送个是。从前心法完毕到委员苏得金刚持之后呢，就要修炼往生法的。哦也对。腾吉恰、什吉恰，俺们你了，我们把困难子，什么恰你了，东宫这么些个的意思。如坐2/3的时间只是观想的，后1/3的时间变念并修的。哦呀，他干呢，才等于在那才等于在是因，他干呢说的是才等于在是因。弟弟都要搞long天，多long间，没还不如见的大故事。后干是短命的咒语，在念诵时要因记下的风，眼神上风，眼睛就要凝视上观的，凛然上观的。哦呀，对。long 什么西吧？有一家呢，long 西比家呢什么西？大家我适应别。生活心机动热，生活心机动那个弄心对于第心的是有马不如接送我上把里人是大第二把那把什么人是？所谓的风心呢，动摇的部分就称之为风，明智的部分就名名为心事的。实际上，这两者都是一个本体。所以说，在观想迷迷心之空心或者是风心摄受时呢，把心就观想成红色的狮子，不可以观想成你有所观的形象。哦呀，我后面接触马上全部解决特别玩那些人员上层可乐多几说。كل درجة سوسل هوني لا وهم صو شبه نمشي لا سنفعني جازو مالا جيبي بلا مار نمدم شبا سرقون ريسون 在明观无量光佛法座有8大孔曲琴棋，这中间是无不佛的宝轮、金刚等标志。龙钦灵梯派认为主尊只有一个无量光佛，而天法派的修法中还要明观2个大菩萨的。迦遮马派，那么连同所有的传承上师都要明观的。哦，对的，大家的那人都叫我们那说觉得的年纪严过，对的，好几年的啦，我后面做。show 苏德萨的今年的题目在也年上，对，这个南去了，嘛后肯定我们这个后面我们突击进步上的这到处这是就是，的说就的南去了生活你对对的萨的今年的题目在也能说，对，这个你家族嘛啦，基本上嘛，他们基本上是双节头，双节后面老说的，而基本上就那真正在于那，在基本上那就咱们跑就新几了，你们跑看出多不是新几了，双节头，这个咱去个，这个，跑这个家族嘛，这里呢，这基本上嘛，那么他基本上。那么此念诵就是一马后除自显本意明亮差，此念诵属于是灵体的这个念诵的方式，这是指明观一个无量光佛。而天法派的这个念诵的方法呢，就是一马后殊胜喜有无量光佛，甚是前述大师智。那么此时呢，就是说还要观想这个2个大菩萨。而如超派呢，就是连同传承诸事，就是祈祷无量光佛，并传承诸事都要祈祷。
如是而去念诵经明观的。我也得。这个人民普安在年中都拉苏巴地的那把跟的，这个什么东西？过年上日我后面拉苏完的，第二天的几月星期六，他的西到的日巴说他把因的意思。观想的往生法就是余秋的往生法，在吃饭、睡觉、行走、安住等随时随地都要居住三想来祈祷。佛陀无量光加持往生极乐刹，恒常心事专注于头顶，这般去修念。哦呀，对，人民普安生都觉得，但的在年中都拉苏巴地的那把跟的，这些什么东西，我们讲当去比过年，这个上几个后面拉苏完的，第二天的几月星期六所以地道的端这样的日巴人个什么呢？说的他把这台湾的人民普安生的是。余秋往生法在吃饭、睡觉、行走、坐卧时，随时随地都可以居住三想来祈祷佛陀无量光加持往生极乐刹，恒常心事就专注于这个自己的头顶或梵顶，那么这样就称之为是余秋往生法。哦呀，这的上呢，普于各上的单龙能，我龙说，地狱龙见。如什么多几的吧，下sem counter的，但当的特的盘呢，地呢各设外人的也送。这般修炼以后，当出现往生的障碍时，压上风，方下风，三瞻吉卜风，念三字金刚颂，心专注于脚掌看视，也是向下垂视，由此能前除障碍。我也的人。考生的容易考试，也听人讲了，容易考试，的一开始的，就比考试，第二个long天，多long讲，没还不见得大个，上午要个容易考试是个努力他们这样说，第一考试他容易的大头呢，这个就，他。就是讲那个破瓦个人个钱铺巴拉各上去讲真呐，这个电龙能我龙说，对于龙讲，你说什么多几的吧下，sim counter 的大几的呢，start 到 third 拍进来的，对不对？说吧，这各设置这个他等于样说个，他这才突然人过呢，说个对不对？这是。之前讲解的这个年诵后杠，在年修之时，那么此年修之时就应该因记下的风眼生上风，而眼睛就是应该凝然上视的。如是年修以后出现念相以后，最后比如说寿或者是命出现这个障碍，往生时出现障碍之时，应该是压上风、方向风、伸展吉卜风，而念诵三字金刚颂，专心。心专注于这个脚掌看视，也是向下垂视，由此能前除障碍的，此等应该铭记于心。哦呀，他这样去跟个做把钱不弄去年底个门住跟上来没下弄到，甚至你个这个他普通个人吧。用做的就只送的这些。以上大圆满隆清心地和备忘录当中的往生法已圆满结束了。哦耶，他对人当然叫见识。今天的法就讲到此。sonam de tamchir ziba ni de tomni ni be janama pamchi je ga nan che valve tuba tribin sole do a do go Oh